者刘小新彰化报道，风头水尾的浊水溪出海口也能种出得奖小番茄。没错，百货柜杰里一文与从事电脑资讯业丈夫林晨汉双双返回彰化县大城乡种小番茄，去年拿到彰化县小番茄比赛第三名就已经跌破评审眼镜，今年更上一层楼拿到第二名，让评审都说真是不简单。李一文原本在百货公司担任柜姐，专卖贵森森的按摩椅，因为丈夫林成汉不舍父母在老家辛苦种花生，两人决定返乡务农，夫妻俩正在伤脑筋要种什么好，看到小孩爱吃小番茄，一颗接一颗吃不停，就决定要种小孩爱吃的水果。李一文说，娘家的小番茄是露天栽培，但夫妻俩看到大城乡是风头水尾，决定采取温室栽培。丈夫为了加强农业专业还去上课学习，夫妻都投入小番茄栽植工作，才知道每颗甜美的小番茄都是辛苦的汗水所换来的。今年比赛第一名是来自花坛的苏景坤，他表示自己原本种稻，后来才跟老婆李丽珠一起种温室小番茄，经过不断改进不断进步，是吃甜度满意才会采收上市。彰化县小番茄比赛昨天在秀水乡农会举行，今天举行盛大的颁奖典礼。这次比赛共有71名农友参赛，全县小番茄种植面积343公顷。县长魏明谷、秀水乡长梁真祥当场品尝得奖小番茄，一口接一口点头大声说真甜好吃。